有没有要跟我一起看午夜场的？能演示一下这边闹鬼的证据吗？这边的灵异传说是不是你们造成的？邻居阿飞说，常常听到这边有声音，是怎么回事？哈哈嘞！今天有没有上映限制级的？8369，有人要来个爆米花吗？有朋友可以碰一下我吗？